近来身边咳嗽声不断，你是否也总觉喉咙干痒不适？山药、百合、山楂、甘草，加入700毫升水煮15分钟。山药润肺健脾，生津固本，舒缓喉间；百合清心润燥，山楂消积化食，理气和中；甘草调和诸味，润泽咽喉。4味合宜，温和顺养，微燥咳不止。痰黏难出的你，提供一杯润而不腻的冬日呵护。